最好的女子十一，暗恋的女人，作者黄彤彤。我第一次认识梅艳芳是在初中的时候，那时最热门的流行歌曲偶像是两王一后，谭咏麟、张国荣和梅艳芳。说实话，我少女时代一直不喜欢她，抽烟、打架、闹绯闻，非常草根，又爱化浓妆，唱的都是些节奏铿锵的劲歌，很不符合当时文学青年的路子。到了后期，他转歌路，走的居然是女人花这一类的怨妇路子。一个女强人把自己流落到怨妇的过程，基本上还是挺让人心酸吧。这种形象选择真是失败，哪像林忆莲，前半截是怨女，后半截是铿锵玫瑰，说起来也励志得多。人年轻时，哪怕活得再幽怨、再低落、再颓都不怕，因为年轻输得起，至少好过年老时活得很幽怨、很低落、很颓。对别人，这是一场让人心神涣散的惨剧，而对他自己，那几乎就是一场灾难了。所以梅艳芳在我的列表里是列为其他的，她实在不是我那杯茶。事情的转变在2003年冬天，某一天我独自一人从梦里醒来，早晨的阳光从窗户里洒了进来，心里还在不知好歹的嘀咕，大冬天的，别的地方都下雪了，这里还是27、28摄氏度的高温，香港恐怕还要暖和些。一路瞎想，一路洗漱，走下楼才拿出手机来看，上面有订的手机新闻，翻开第一页，第一个新闻便是梅艳芳癌症引发肺部感染，于凌晨2:50在养和医院去世。闭上眼睛，只觉得后背嗖嗖发凉，阳光依然这样好，可是我们那个时代的偶像又走了一位，心里空落落，一整天的心情都不好。再看新闻，不由得很心酸，特别是他还有一个那么不省心的妈，无论什么时候都要闹出点事儿来，生前就闹个不停了，死了也不消停。在梅艳芳刚死的时候，就与各色人等对骂，死了5、6年了，还要为钱打官司，不满两个儿子分不到分文，不停地入禀法院，法庭曾判定梅妈秦美金败诉。借这位著名麻烦星妈的状纸，倒把当年在娱乐圈呼风唤雨的大姐大的钱袋子翻了个底儿朝天。原来一代歌后并不如人们想象中富有，在一般人看来，红极一时的女明星钱袋子一定是鼓囊囊的，如果不像杨采妮那样运气坏，做生意惨败，恐怕谁也不会承认付出工作是为了钱。比如老牌超级大美女周慧敏付出，男友就替她夸父，我女友的钱一辈子也用不完。问题是，不是为了钱，难道是为了拯救地球？钱是女人的胆，胆子太大比较麻烦，但总比那没胆好。女人的钱袋子从某种程度上来说是她们最后一道防线，最后一张底牌，不到万不得已不能被人翻了。贵为一代歌后的梅艳芳，她去世时资产总值是3000万，大多是不动产，房产经过几年的升值算是升了几倍，但能动用的并不多。整个审讯下来，遗产中现金只留下180万，不得不通过出售位于日本和新加坡的物业来套现。更让人心酸的是，证人说梅艳芳在子宫颈癌晚期还在担任一个美容公司的代言人，大冬天跑到日本单衣薄衫拍照，导致旧疾大复发。她抱着她的干妈何冠昌的遗孀何富瑞娜说，干妈，怎么办？我唱不了，不能工作了，以后的生活怎么办？一句话真叫人要流下泪来。
那么有名的一代歌姬，到生命的最后关头还关心自己能不能工作。生命的确能如夏花般绚烂，但幻灭起来也真如秋叶般孤零。如果这时你还要为钱袋子而担心，这孤零无疑来得更彻底、更绝对、更凄凉。除了钱，梅艳芳的情也着实让人心碎。从出道开始，她就在拼命地向恋爱靠拢，可是她的绯闻名单上尽是些不靠谱的人，最靠谱的人应该算是刘德华了，但是却是一场暗恋。那是很早很早的事儿了，那时刘德华还是一个胖乎乎的鹰钩鼻帅男生。梅艳芳对记者说，她暗恋一位圈中人，就像喜欢上隔壁班男生的初中女生，按捺不住柔情蜜意，忍不住跟前来打探的人泄露心中的秘密。她是隔壁班的，喜欢唱歌，是体育委员，每天下午6:30才走，我每次都偷偷躲在后面，如波涛之汹涌，似冰雪之消融。他暗自欢喜，暗自叹息，想起他时心头一颤，欲说还休。他喜欢那个名字划过舌尖又被咽下的感觉。他花了很大的力气不去提他，以为只要他一日不说，这个世界就一日不会知道。其实全世界当他是公开秘密，只待他亲口说出，以正视听。平时里那一盏盏灯泡似的眼睛，你以为全是白亮的。谭校长冲到刘德华面前说，你死了，梅艳芳暗恋你。刘德华大惊失色，他惊的不是他爱他，他惊的是这个傻女子怎么就说出来了呢。他早就知道了吧，梅艳芳说，我能帮他的全都帮了。那时他事业如日中天，5年蝉联最受欢迎女歌手，当然可以帮他。他心安理得地接受他的帮忙，暗恋没问题，要我爱你那就难。他是那样一个守旧的男人，瞒着天下人讨得安静贤妻，关起门来过小日子，从来不出去谱，几十年如一日地奋勇向前。别人凭他姿势难看，但他不管，他在他的世界里条理分明，活得心安理得。可是这个姓梅的姑娘就是爱他，他甚至爱他的不爱他。就像他喜欢贝克汉姆，因为刘德华也喜欢贝克汉姆，他剪了一个那样的避嫌头，他也剪。不能和他在一起，头发剪成一样也是甜蜜。他们都是爱家爱老婆的男人，他爱这种男人，也许因为他永远不可能被他们爱上。刘德华开演唱会，他在下面摇荧光棒，脸上如醉如痴的表情，甚至只要他不拒绝就是好的了，因为至少还能见到他，至少还能和他说话。小美人鱼化为泡沫的那一刹，深深叹息，他幸福就好。只有暗恋的女人才会爱得这么卑微，哪怕成为她的垫脚石，她的脚踏上自己的一刹那也是幸福的。暗恋的女人是最天真的女人，因为她们居然还能这么纯粹的爱。她们不斤斤计较，她们傻头傻脑，她们知难而不退，亮出自己的命门，拼却性命，无拘无束。你们笑我，我也没办法，我爱他，我拿自己没有办法。他死前那一年，刘德华开演唱会，刘德华对着几万人说，我刘德华爱梅艳芳10000年。梅别过脸去，他爱了这么多年，听到这句话心里悲喜难言吧。刘德华被他感动，他也许有点可怜他吧，可是他要的不是怜惜。恋爱的女人最想问的问题是，
你生命里的某一个瞬间有没有真心的爱过我。天真的要命，却盘旋在心间，时时记起。不能说的爱是最难忘记的爱吧。所以每次我看到有女子在暗恋某人，总忍不住怜惜。这样的女人可以做朋友吧，不做朋友也不打紧，就祝福她吧。祝福有一天她心里的那个男人能由衷地答一句，是的，有一刻我也爱过你。或者祝福她永远不被他发现。一个留美小学生的成长纪实，七个美国老师的奇趣故事。他们相信受益解惑，他们更推崇独立宽容，他们是无所不知的维基百科，他们也是互动良好的非死不可。是什么让中国孩子输在起点？是什么将创新与创造束之高阁？答案就在我的七个美国老师系列文章，等你一探究竟。